Hello， 大家好，我是乔老师。今天乔老师又来跟大家分享一些做模型、制作模型上常用的一些工具。很多朋友一定很好奇，很多高手玩家做出来的作品非常漂亮，这些模型作品都要经过喷漆这个动作。那喷漆最基本的就是要用喷管，对吧？像乔老师厉害到随身带着喷管，到哪里都可以喷漆。那其实这个就可以让你的模型作品增加很多色彩，让它的饱和度不会有塑胶感，都是运用喷漆的效果。那有些人一定还不够满足，他想要自己调漆，调不同的颜色。那调色喷漆的时候，就一定要有另外几样设备了。第一个要有喷枪，那你要有颜料，要有抽风箱，还要有空压机。那今天我们的重点就是来跟大家分享空压机怎么使用，跟空压机的特性。像你们眼前所看到的这空压机，就是乔老师最常用的空压机。那乔老师手上用过的空压机已经不下20台了。那像这个空压机算是最一般基本空压机，在我们模型教室里面都是用这样的空压机。那这个空压机我大概跟大家介绍一下，它上面这个主机就是1/8匹的无油式的空气压缩机。那它这边就是它的气缸。单缸的单缸。那下面这个就是它的除气缸瓶，空气压缩机透过这个气缸这边运作，把空气压缩进到这个气缸里面，让空气储存在这里面。那基本上我们一般制作钢弹模型，制作任何模型，它只要输出的空气压力只要1.5到2.5公斤左右，就是不用到太多，太多的都是浪费。所以空压机在这个时候，除气缸瓶就有它的效用了，它把多余的空气储存在里面。那你的空压机效能就不会浪费那么多。那刚刚除了除气以外，它还可以除另外一个东西叫水汽。为什么会有水汽？空气压缩经过气缸以后，就会凝结水汽。那水汽凝结，这边有这个叫做滤水的滤水杯。其实你看，像这个已经放了一阵子了，你会听到就很真实水的声音。这个空压机使用以前就遇过一个状况，我们没有正常的把水卸掉。那空压机里面的水就会让这个钢瓶锈到穿掉，那这个钢瓶基本上就坏掉。那怎么把水卸掉？其实，在每个钢瓶的下方，像这里就会有一个这个就是泄水阀，就是压力是要满载的状态，然后我们泄水，它才会把水汽逼出来。那再来，刚刚讲过这个空压机其实它算静音式的，那我们来试试看它声音到底多安静。相信观众可以看到钢瓶里面的除气压力开始往上升。那当钢瓶除气压力到一个它的设定值，这边是一个电磁阀，它的设定值到的时候，这空压机都会自动停止。反过来给各位看，这边就有我们调压阀，然后这个地方我们就接喷枪，这样接上去，然后调压阀启动，这样就有空气可以输出了。有没有？当气压不足的时候，电磁阀就作用，然后空压机就会再一次启动。再来要跟大家介绍这种，就是算是梦幻逸品吧，因为我们很常看到一些模型杂志上面旁边都会放一个小小的这种空压机，然后整个是金属配色的，可能台币要破万。我们来看一下这里面是什么东西，里面还有附一支单动式的喷枪。哇，我还第一次真的把它打开耶，就是长这样，你看看，哇！这个也是它的滤水阀。哦，这个是一个铁片，这边有2条管子。它的设计也是比较简单，可是它每一个机关都是可以用。这边是调压，有没有？我把它接起来，串联起来给大家看。那我们来准备启动咯。哦，这个声音就更安静了，而且它不会停哦，它没有气缸，对，它这个空压机，它就只有就是启动，所以它不能说开着一直放着，它就一直浪费电，然后甚至于久了可能会烧掉，那烧掉你的1万多块就没了。如果你家里空间有限，然后你身上的钱有很多的话，我会建议你可以买这个，就很像空压机的模型。那再来要介绍一个台湾在地生产的，我们现在从它的包装看一下好了。光从外包装看起来是不是很有质感 ？Hobby Specs 它算是一个台湾新的一个模型工具的品牌。那他们设计的空压机，那我们就来开箱吧。好，这就是我们看到的这个商品的全貌，就是一个空压机主体，然后加一个喷笔的架子，然后还有一个软管。这一个商品吸引我的地方就是，你是不是看不到一个气缸的样子？它厉害啦！
它把它的气缸设计在这个提把上面，它这个提把是中空的，那中空的这个空间里面就是可以储气，然后它这边主要是气缸作用，然后压力储存在这个手把上面，它让这种以前看起来比较笨重的一个气缸，然后看起来现在这样比较潮一点。说明书上面写大概是0.8公升，所以其实是够用。就像我们刚刚这样稍微简单试喷的时候，气压不足它会补风。这边也有调压的功能，它最大的压力可以调到4公斤，质感还不错，整体质感还不错，然后看起来也蛮帅的。然后它这边都有做一些这种抗震垫片，所以其实放在你的脚边，放在地上都蛮方便的。所以这个空压机提供给大家参考，你们可以自己评估。经过今天的介绍，不晓得你知不知道你的空压机要怎么选了？今天有介绍了几款，一共就是一般传统的空压机，再来就是日式这种比较精巧的空压机，再来就是台湾出的这种比较有创新质感的空压机。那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帮我们点赞跟分享。那如果有兴趣，有任何想看的工具开箱，在我下面留言给我看，让我们知道。那乔老师的开箱影片，下次见喽，拜拜。不要急着走，这次又要东西送你们啦。这个我自己要了，这个我没有要送你们，要送的是这个，直接把这一台刚刚介绍的送给你们。记得帮我们点赞分享给3个朋友，然后分享这支影片，写你觉得空压机你拿回去可以怎么运用，乔老师就送给你。拜拜。